塔台风在上午11点多，它的暴风圈已经在台东出陆，而气象局预估，从今天下半天到周二清晨之前，都是台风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候。暴风圈将逐渐笼罩台中以北、东部地区跟外岛马祖，总雨量预估也往上修了。雨量最多的地方，宜兰山区可能达到800毫米，而在新北市平地，总雨量也上修到了500毫米。气象专家更提醒大家不要掉以轻心，今天晚上可以用狂风暴雨来形容，更强调这应该会是近2年来北部地区最有感的台风。台风外围环流，雨势一阵阵忽大忽小，渔民赶紧巡视码头。那潮水比较满，那个西北台会倒灌，雨下大的话，那个船上满起来的话，船就会沉下去。米塔台风持续增强，路径往西偏，更贴近台湾。它相当接近台湾的陆地哦，那受到地形的一些影响，也不排除整体来说的路径有在更往陆地接近的可能。气象局预估，周一下半天一直到周二清晨是台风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候。台中以北，包含南投、宜兰、花莲、台东以及马祖，都会被暴风圈笼罩。预估大台北地区、宜兰的雨势会达到豪雨等级。新北市平地总雨量预测从400毫米上修到500毫米，宜兰平地也从500毫米修到600毫米。另外，新北、桃园及宜兰山区可能会达到大豪雨等级，总雨量恐怕飙破600毫米，最高可能会达到800毫米。北台湾的降雨将会明显的增加，就是在整个北部。米塔台风威力不止雨大，风力也相当惊人。新北、宜兰可能出现最大阵风11到12级，有可能会造成不牢固的建筑物损毁。按照米塔台风的路径，会不会成为西北台不登陆，但可能为北台湾带来惊人雨量？气象局密切观察中。台风逆时针旋转的环流本来就是会在台湾的中部以北，尤其是北部地区带来的是西北风到偏西风。今天晚上有一波涨潮，那明天上午也有一波涨潮。地势比较低洼、沿海的居民朋友们，如果遇到雨下的又急又快，有可能雨水比较不容易宣泄。气象局副局长郑明典也贴出观测数据提醒，这台风很强，外岛兰屿已经出现16级阵风。而气象专家彭启明也用狂风暴雨来形容，强调这是近2年来北部地区最有感的台风。透过闪电监测网观测表示，清楚看到米塔台风的云雨带，闪电很强，代表对流旺盛，很容易有剧烈降雨。随着米塔路径持续修正，雨势一波波进到台湾。在警报解除前，民众最好还是避免户外活动。记者在如台报道。